拿户口本和穷男友领了证，母亲气得断了关系，孩子出生后却找来了。我有一个好闺蜜，叫做陈月。我一直都很欣赏她的性格，她有一种坚持到底的死磕精神，凡是他人准要做的事情都会去做，就算是十头牛也拉不回来。这种性格体现在学习上，真正是让他收获不少。譬如三年前刚刚大学毕业的我们同时进入了一家外贸公司做外贸业务员，彼时的我们英语底子都比较薄弱，决定一起学习英语，考英语证书。我们一起制定了严密的学习计划，打算一起学习。刚开始的几天我激情满满，但是没过半个月我的激情就褪去了，再也没有学习的动力，而且觉得学英语太痛苦太无聊了。但是他愣是坚持了下来，没过一年他就考到了英语资格证书，顺利升为了主管。而我却越来越觉得工作吃力，最终辞职做了老师。他的这种性格也很好的体现在了恋情上。他在大学时就谈了个男朋友阿东，我们这些好朋友都认识。阿东长得高大帅气，成绩很高，篮球也打得很棒。那个时候我们都说阿东和陈月真的好搭。而他们的恋情也从大学一直延续到了现在。今年年初陈月带着阿东回家见了父母。陈月的父母对阿东的各个方面都挺满意的，但是得知阿东的家里在偏远的山区，家里的父母都在外面打工，还有哥在上高中的弟弟时，便皱起了眉头。气氛顿时有些尴尬，陈月大大方方地跟父母摊牌，他早就知道阿东家里的情况，但是他就是喜欢阿东，就是要嫁给他。阿东拍住胸脯在陈月的父母面前表示，他一定会努力赚钱，一定会给陈月幸福的生活。只是陈月的父母仍然不为所动，阿东只好悻悻地离开了，说他改天再来拜访。阿东离开后，陈月的母亲就苦口婆心地帮陈月分析了嫁给阿东后可能面临的种种生活困境，试图劝阻陈月。只是陈月就是那个想到就要做到的陈月，他坚持称自己非阿东不嫁。母亲气得在一旁默默地流眼泪，说自己真真是白养了个女儿。而父亲更是坐在一旁抽闷烟，一根接住一根，结婚之事似乎就僵在这里了。陈月就是陈月，他总能想到办法解决目前的困境。趁住外婆家里有喜事，母亲去外婆家了，陈月偷偷从家里偷走了户口本，当天就和阿东领了证。第二天，陈月的母亲知道了这个事，一怒之下扬言和陈月断了关系，说她再也没有这个女儿。陈月那时也是心高气傲，觉得母亲就因为阿东穷而不肯接受阿东，未免太过势利，之后再也不肯回家去看母亲。
一年后，陈月生下了个女儿。住在租住的房子里，面对住高昂的房租，女儿每个月的奶粉钱、尿不湿钱及各种开销，陈月第一次觉得原来生活这么艰难。只是阿东每天出门打盼，从早忙到晚的拼了命赚钱，陈月也从来不忍心责怪阿东。就在女儿满月当天，正在房子里面给女儿喂奶的陈月突然听到有人在楼下喊她。她看了看楼下的人，立刻愣住了，来的人不是别人，正是她的母亲。母亲望住生完孩子身体还比较虚弱的陈月，心疼地流下了眼泪。整整一年未见，母亲明显苍老很多，陈月忍不住抱住母亲痛哭。到了租住的房间里，母亲欢喜地抱住陈月的女儿，说住说那，临走前愣是留下了一个包，说是给外孙女的礼物。陈月打开包，泪水再也控制不住地流了下来，包里面竟然有整整20万元。陈月想起母亲进了出租屋说的第一句话，月儿呀，有孩子了，赶快买个房，给孩子安个家吧。他知道，这是母亲拿出了他半辈子的积蓄，就为了给女儿安个家。纸短情深，父母的恩情，陈月觉得真是永远也报答不了了。